小严，小严，我在。土豆红烧肉。小严，小严，我在。开始炒菜。莹莹喊一声，简小锅智能炒菜机便能开始炒菜。机器拥有自动倒菜、自动加调料、自动翻炒、自动洗锅等多种功能，不仅高效快捷，出品口味也相当不错哦。小严，小严，倒菜。收到。一会儿功夫，现炒的美味佳肴出锅啦！只需将食材放入和取出，就能轻松烹饪美味菜肴啦。